响应台湾布道日，北北基宜淡蓝跨县市会师记者会选择在淡蓝路网的起点艋舺，来到艋舺公园举行。三，啊，哦，好，我们淡蓝文化季启动，我们也期待下一次可以跟大家相会在这里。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新北市副市长谢振达、基隆市副市长林永发、宜兰县副县长林建荣及中央部会代表等人一起揭开未来将设置于台北淡蓝文化径路线上的地坪指标牌制，也正式宣布在台湾千里步道协会与公部门的跨单位努力下，台北淡蓝文化径与北北基宜淡蓝路网完成串联。我最近因为疫情这么严重，大家心情都不会太好，所以有一天我走过龙山寺的时候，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自己走进去了，就突然自己走进去，然后看到大家很虔诚的在膜拜，我就突然觉得说，像我这样的年纪啊，已经一路走来在台北这个城市养育了我，我是一个台北人，我突然觉得这一生中实在太多贵人对我很好，我就默默的在那边就是对着这个神明祈祷每个人的平安，我就脑筋里开始念了很多名字啊，从我小学开始一直念，忽然觉得这个土地给了我们养分，所以我很庆幸在16年前我们推动千里步道，然后其中2016年淡蓝古道，最后回到这个原点，回到万华这个原点。其实走步道对我来讲就很像走回家一样，所以回到这个万华就很像回到家一样。这个步道让我自己得到疗愈，也得到自由，也得到平安，所以希望这种感觉大家可以分享，谢谢。谢谢小叶老师。龙山寺是台北的发源地，那也是这个淡蓝古道的起始点。那从2016年，四个城市大家一起汇整起来，要让这条古道能够重现。我非常的感动，因为那时候我还没有到市政府，所以刚刚我才跟谢副市长说，哇，这个已经准备了6年，终于把相关的调查做完，好，相关的路径要开始一一的重现。那也邀请了四个县市一起来，让这件事情美好的开始。所以从今天开始，我们就正式的宣告淡蓝这条路径重现。然后台北市会在相关的景点，我们都会设置这样的标示。那也希望很多市民朋友这几年非常重视所谓的走路，台北是一个很适合散步的城市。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怎么样让大家可以走，从台北车站走到圆山。我们目标是希望大家可以走到关渡。那今天这个活动更伟大，我们要从艋舺走到宜兰，大家说好不好？好。所以我们接下来的工作很重要，所以我们大地处也非常的认真。我们也希望所有的朋友们都能除了参加台北大众走以外，我们从今天开始再立下另外一个宏愿，在我们闲暇的时候、假日的时候，就开始探寻这条路径，一直到宜兰，从台北到基隆、新北，然后走到宜兰，这条路径将会是北台湾的传奇。最后祝福大家平安健康，谢谢你们，谢谢。人间福祉庆重生，淡蓝古道它同时具有过去性跟未来性。在清代的时候，它是从淡水厅到格马兰厅人民所走出来的一条路线。就如同刚主持人所说的，新北市的淡蓝古道占所有淡蓝古道的70%，所以从104年开始，我们就跟我们千里步道协会，还有我们很多的志工团体一起公私力合作，我们做了一个重建淡蓝百年三径的一个计划我们开始做这个计划，主要的目的就是希望能够把我们淡蓝古道所有的文化、所有的人文还有自然景观全部把它串在一起，然后建立一个环保自然
人文丰富的一个北台湾第一条这样的一个长距离的步道。当然同时我们也希望能够扩展一个长距离健行的新的旅游方式。其实最主要的目的是希望能够把淡蘭古道所有周遭的部落聚落它的产业能够把它发展出来。除了发展出来以外，当然最近很流行的在地创生我们也把它融入在这里面。然后透过这样的一个大家的努力，所以新北市大概在110年的时候，也就是去年，我们大概已经把南古道在北道、中道、南道大概都已经架构完成啊，所有的一个路径大概都已经完成它的所有的建制的一个过程。当然，淡蘭古道的修复不仅是修复而已，也不只是串联而已。我们希望的是走这一条路的人，他是对这一条古道走了以后有一种百年的感觉，有一种百公里的一种感觉。中间的一些人文价值，还有它的历史文化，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走路，能够把它呈现出来。淡蘭古道这2-3年，其实很多人已经去走过了，所以透过这样的一个走过，我们用导览，我们用环境教育，还有我们包装在地的一些产业，希望能够让所有走过的人能够享受我们这些乡镇它的美食，能够鼓励大家去采买他们的产品，然后促进我们在地的一个经济。这个是我们新北市的私心，希望这个私心能够透过淡蘭古道的推展而获得一个实现啊。那很高兴这一条步道慢慢的已经成型了，那我们也希望因为这一条成型的一个长距离的步道，能够吸引更多将来在以后更多的国外的喜欢走长距离步道的人士能够来新北、来台湾、来朝圣，因为这也是一种新的旅行方式啊。非常谢谢我们台北市把最后的那一段把它串联起来，因为这一条包括台北、宜兰、基隆、新北串起来，其实就是北台湾的一个发展过去的一个发展史。淡蘭古道经过4个县市，那刚才主持人也讲了，其实基隆是一小段，但是基隆这一小段它却有着很重要很悠久的历史，其中北路跟中路的起点就在基隆的软软。早期我们的货物运输在陆路不发达的时候，其实淡水河进来转基隆河是一直船到软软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你要过那一个基隆河叫做过港，也就那里是一个港，所以那一边的过港社区、过港路那一边都是在，现在都还在。而且基隆软软这个地方也是早期很早发展的，因为在这个地方它的出产里面包括很重要的早期的我们衣服的染料大金，那边出产的茶叶、出产的煤矿也是透过这个的地方然后用船运输出去，人民的需要的生活用品也是用这边运进来，然后这边要跟宜兰这边的串联，其实就是从软软然后经过我们的石分到阔濑到外澳，那这一段也是北中南路里面人民生活最常用的一个古道，包括生活，包括婚丧喜庆，包括物产的运输都是透过这一条路。那在这边我们也为了让这一个淡蘭古道让它充分的发挥出来，我们也非常谢谢观光局这边给我们很多的协助，在软东峡谷这一边，我们除了淡蘭古道包括它的支线，我们观光局的协助，我们从步道的整理，包括指标系统，包括我们也印了一本淡蘭千里古道软软行的一个解说册子，那我们也希望大家有空到软软来
除了走淡蓝古道这周边的人文环境，体验一下当时的生活状况。这几年呢、我们四个县市还有中央有关部会啊，经常举办平台的活动，提出很多的经验交流，来提供给爱好步道健行的一些朋友们，那么也重现了启动我们淡蓝文化境的一个研究继续来串联让我们大家投入了很大的一个心力。那么这两年来啊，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两年呢、停办了这个记者会。今天呢，我们非常感谢台北市政府跟我们台湾步道协会共同来举办世界步道日下个月的第一个礼拜六吧还有就是这个淡蓝步道的一个记者会很高兴啊，代表我们林县长来参加。那这五年来，我们看到千里步道学会经过大家的努力，可以看到淡蓝古道不仅仅是我们把它从历史中唤醒，更重要的是淡蓝古道应该已经成为台北市民、新北市民、基隆市民以及宜兰县民生活中的一部分。而水利署是这个活动里面的非常大的受益者，因为水利署负责这个它大台北地区水源的守护。我们的台北水源特定区管理局，我们刘局长今天也在现场。另外，同样的也是守护着大台北地区安全的，我们的水保局的这个台北分局的白秘书，他也在现场。在过去这几年，我经常跟他们一起，在我们的平林山区，在我们淡蓝古道经过的这个双溪等等这些地方去勘察这个相关的水源保护工作。我就发现每到假日，我们的市民在这个地方活动络绎不绝，我们的淡蓝古道的这个活动让市民深刻的了解到政府在保护水源上所做的努力，以及让大家能够亲近水源、爱护水源。因此水利署非常荣幸能够参与这样的活动，而且我们也继续努力，而且希望这个活动能够扩展到全国，让每一个这个保护区、水源特定区、水源保护区的人们都有这个机会来享受这样的一个成果。淡蓝百年山径的复兴和推动，有赖公司部门的协力合作，未来这条国家级绿道也将持续与国际接轨。我想这个淡蓝古道是国家绿道一个其中很重要的一部分了交通部是我们一个主责单位，那当然交通部就是有交付给我们的一个交通部观光局及我们的东北角的一个管理处。那我想这个从在应该十几年了就是说不管是这个北路、中路、南路相关的议题的建设，我们都有持续的投入相关的经费或者是说人力，那现在都已经大致的建制完成。这个也很感谢我们的这个四个县市政府一起来就是合作来推动，那这个公司协力以及是说跨域的一个治理，这应该是台湾一个很好的一个典范。那除了这个我们四个县市政府在就是来共同来推动参与之外，我要特别感谢我们国发会给我们那个经费上的一个资源，所以现在不管是宜兰县或者是这个基隆市，它现在推动的这叫观光前瞻计划，那就是我们国发会这边给我们这个经费上计划上的一个支持。那未来我相信在这样的一个持续的推动整体的一个硬体跟软体都会做得更好。那除了这个硬体之外呢，在这个软体的部分，像我们今年在国发会的督导之下我们也把那个网站也把它整合起来，现在也挂在行政院的网站。那这个也谢谢我们新北市政府、台北市政府、基隆市政府以及那个宜兰县政府，大家一起来合作，把这些指标啊、资料啊，都把它盘点清楚。那现在我们也在就是说在筹备就是也不是筹备了，就是协助那我们在今年的一个亚洲步道大会，那可能会到我们的长滨古道，这我们会来予以来协助。那当然就是说，我们希望这个在
2020年我们签署了这个备忘录之后，希望这个步道能够来提升它的一个能见度。那我们也找了刘克湘老师啊，吴念真导演啊，拍了很多的这样的一个影片去做个宣传。那也在一些的 OTA 或者是说这个旅社都把它包装的一个行程。未来我们希望这个淡蓝古道不只是台湾的一个百年古道，也希望是一个世界级的古道，那也能够把它行销出去，社交出去，让我们这个世界的一个过的观客，在不久的将来解封之后，都能够来体验我们这个淡蓝古道。谢谢。就是我们千里步道协会执行长这边，还有我们小雅老师，还有我们的执行团队在这几年跟我们公司协力，跟我们的四个地方政府，还有我们相关的部会共同的努力之下，我想我们在淡蓝古道的部分大概都已经规模都已经完成。那国发会作为行政院国家绿道的政策的主责的幕僚的机关，我们现在在做一件事情，除了我们刚刚讲的践行文化历史产业的这些的脉络跟底蕴，我们把它发掘出来，让大家更多人能够亲近我们这一条淡蓝古道之外，我们现在也透过多元的运具的方式，所以在行政院的整合之下，那么我们现在把整个基隆河的这个水岸的自行车道跟步道这个绿道全线都打通，特别要感谢我们基隆市政府在最关键的这一段八堵到暖暖这8000多万也顺利的把它打通。那同时也感谢我们新北市政府，在我们很关键的就是在这个三爪子跟这个三貂岭的这个隧道旧隧道，也作为一个很棒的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自行车道。所以未来我们可以再从台北就在我们万华这边只要走出水门，沿着我们的水岸自行车道，可以一路骑到从五堵八堵暖暖瑞芳到猴洞到我们的三貂岭牡丹，然后换成我们来做一个步道的践行之外，那我们可以再搭火车来回头就是我们的脚踏车可以再坐火车直接再回来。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种多元运具的概念，然后让我们在就是我们北北基宜所有的民众，甚至包括全世界的民众有兴趣的都可以透过这种低碳近邻的轻旅行的方式来体验我们淡蓝古道的文化历史跟产业的底蕴之外，同时也能够让我们在这个古道上我们非常好的，像我们刚刚副署长特别提到，我们很好的环境的资源生态也能够让世界能够看到。汉人所在地方都经过几个阶段，从港口，所以那边是大码头，这最早还没有步道的时候，包括马街等等等等都是从大码头进来，所以那叫三水街啦，三条河汇集的淡水河新店那个大安溪人进来之后一定会怎样选择距离港口最近的高地盖庙。为什么庙盖好之后赚到一些钱就要回去，所以港口到庙口，庙口后来要形成各种市街。活动中也带领参加民众走读淡蓝艋舺文化径，体验建筑宗教文化与传统老街等特色。台北市政府也特别感谢台湾千里步道协会及淡蓝义工队常年的付出与贡献，让淡蓝路网逐步建构完成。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